河口湖音乐美术馆、音乐博物馆，哇，真的蛮漂亮的、哦，可以看到河口湖。这一间是他们的咖啡厅。好啊，坐一下吧。哇，富士山蛮漂亮的。哇，这位置被阿上坐走了。来坐一下，坐一下。刚才那个，哇，树下好了。对，来帮你们拍一张。要先做快一点，宝宝帮你们拍。等一下啊，好，那个，好，这个是，哇，所以河口湖这边音乐馆真的是非常漂亮。好，那今天风景也很漂亮，天气很好，然后，还有马拉松比赛，今天有马拉松比赛，这整个景观都是蛮漂亮的。那天宇他们去买饮料了，还在等。这个景观是蛮漂亮的。